不知道大家有沒有聽過這樣一句話：優秀的槍都是相似的，不幸的槍則各有各的不幸。美国国家利益雜志網站在2020年點評全世界槍械時，別出心裁地選出全世界最爛5款步槍。除了大家比較熟悉的早期型 M16與380式，最震撼人心的莫過於印度國產英薩斯突擊步槍。為什麼說震撼？因為這把槍有着誇張的致盲率，射手沒開幾槍就能驚喜地發現自己瞎了。一問隊友，原來是炙熱的槍油噴進了自己眼睛裡，屬於傷敵800，自損8000了。除了附帶己方致盲效果，這款槍還有着感人的壽命。根據国家利益強調，僅僅過了20年，英薩斯就表現出完全老化的特徵。翻譯過來就是，士兵正開着火，英薩斯就在手裡散架了，各種零件崩在臉上，一不小心又增加了致盲率。那麼，印度為什麼要打造這樣一把奇葩到極點的步槍？除了己方致盲，這把槍又鬧過哪些驚世駭俗的笑話？提到印度的軍用產品，大家腦子裡浮現的是那艘修了20年、漏水比排水還快的國產航母，還是那輛被稱為陸戰之神卻跑不過3輪車的阿瓊坦克？但在輕武器領域，英薩斯絕对是天花板級別，地滑板級別的存在。上世紀80年代，印度軍方看着手裡那些老掉牙的英制里恩菲尔德和 L1A1 步槍，感到了深深的自卑。当時的全球趨勢是小口径化，5.56毫米彈药成了北约的標配。印度国防研究与发展組織一拍大腿，不行，我們不能老用洋貨，得搞自己的印度造。但他們搞研發的腦回路跟普通人完全不在一個平行宇宙。在他們看來，既然1+1等於2，那麼一把猛槍再加另一把猛槍，豈不是就等於猛猛槍？於是，一場聲勢浩大的組槍行動正式拉開序幕。首先，印度工程師看中了蘇聯大哥的 AK-47系列，機匣結構和长行程活塞导氣系統簡直是步槍的靈魂。印度人哈哈大笑，現在它將變成我們英薩斯的靈魂。我们来看英薩斯的內部結構，幾乎就是 AK 的翻版，連那個標誌性的快慢擊撥片都學了個10乘10。既然有了 AK， 美軍的 M16 也少不了。早期型 M16 雖然飽受詬病，但槍口那個用來壓制火光的防火帽卻設計得很精妙。印度見狀自然拿了過來。接下來，德國的 HK-G3 步槍、以色列的加利爾步槍都沒能逃過印度工程師的毒手。經過史詩級大改造，一把集成了蘇聯槍的可靠、德國槍的快捷、以色列槍的舒適和美國槍的精準的弗蘭肯斯坦式步槍英薩斯突擊步槍正式誕生。當這把弗蘭肯斯坦式在1986年定型時，印度官方給予其前所未有的禮遇，宣稱這是跨時代的傑作，是濕婆親手打造的呼應神器。然而，造槍不是造玩具，更不是玩雜技，把不同標準的零件強行湊在一起，造出的一定是一具充滿破壞力的弗蘭肯斯坦。就在印度軍方沉浸在國產神槍的美夢中時，一場突如其来的高原危機爆發了。印度士兵拿着這把被寄予厚望的萬國造，即將登上那座讓所有人窒息的冰川。但當時的他們絕對想不到，自己最大的對手從來不是冰川，更不是敵人，而是手中的槍。時間來到1999年，卡基爾衝突爆發。卡基爾海拔高度普遍在5000米以上，最高處甚至接近6000米，是真正的離上帝最近的戰場。之所以印度要在這裡開火，源於印巴之間一個不成文的君子協定。由於高海拔地區冬季極其寒冷，大雪封山後人根本待不住，所以雙方每到冬天都會撤出前線哨位，等開春再回來續租。結果1999年春天，印度兵發現自己家被占了。巴基斯坦支持的極端分子利用冬季撤離的空檔，悄悄摸上了海拔5000多米的制高點。他們修築了堅固的掩體，架起了重機槍，居高臨下地俯視着印度的交通大動脈。印度陸軍立馬急言表示，犯我印度者，雖遠必誅。正好英薩斯新鮮出爐，那就拿巴基斯坦開刀。然而戰鬥的畫面卻與印軍想象的完全不一樣。在卡基爾冰天雪地的戰壕裡，當印度士兵準備拉開保險，跟高處的對手拼命的時候，耳邊傳來的不是清脆的拉栓聲，而是咔嚓咔嚓的塑料斷裂聲。大家低頭一看，下巴都快掉到地上。他們手裡那高科技的透明的塑料彈匣，竟然像冻僵的玻璃杯一樣，只要稍微一碰，就原地碎成了一堆渣渣。子彈撒了一地不說，尖銳的塑料碎片還會卡進機匣，讓整把槍瞬間變成一根沉重的鐵棍。為什麼會這樣？因為當時的印度連最基礎的高分子耐寒材料都煉不出來，他們直接用制造臉盆和水桶的普通塑料去挑戰-40度的嚴寒。但這僅僅是開胃菜。印度軍方當初為了節省子彈，硬是要求把全自動給掐了。他們覺得點射最精準，但點射機構的精密程度要求
其實比全自動射擊高得多。由於機匣內部的零件加工精度還不如樂高積木，在18000英尺的極寒環境下，金屬由於熱脹冷縮發生了微妙的變形，戰場上出現了詭異的一幕。士兵扣下扳機，這把槍完全進入了看命模式。有時候你只想打1發，它偏要吐出3發；有時候你急需火力壓制，它摳斷了手指也只噴出1顆啞彈。更驚悚的是，它的內部組鐵會因為材料太脆而斷裂，導致槍械突然走火並瘋狂暴走，變成了一把根本停不下來的全自動瘋狗，直到把彈匣清空為止。士兵只能抱着它在大雪裡發抖。這還沒完，由於英薩斯的垃圾柄槽密封性極差，一旦開火，內部開始向後狂噴高溫火藥燃气。在這個過程中，它會順便把機匣裡厚厚的潤滑黑油給解凍。於是巴基斯坦人看到了他們此生永遠無法忘懷的一幕：印度士兵正在全神貫注地瞄準敵人，結果扣動扳機的瞬間，一坨帶着火星的滾燙黑油精準地糊在了射手的眼睛裡。印度兵哥只好一邊開槍一邊在那兒流眼淚。開火要备眼药水成了印度士兵之間心照不宣的秘密。除了噴油，這把槍的零件還主打一個隨心所欲。所謂的德式提把在跑步的時候說斷就斷，蘇式的刺刀座公差則控制在了一個星系那麼大。士兵装上刺刀打算衝刺，震動稍微大一點，刺刀竟然能伴隨着子彈發射的衝擊波像飞刀一樣甩出去。巴基斯坦人看傻了，槍能射出子彈不新鮮，但槍能射出飞刀你見過嗎？最終在投入大量兵力浪費大量資源後，卡吉爾衝突或者說第4次印巴衝突還是以印度重新夺回控制地区告終。但這把英薩斯步槍也不幸名声大噪。英薩斯在卡吉爾冲突中的表現讓印度軍方大丟其臉，士兵們寧可去撿那些生了鏽的對方丟棄的二手 AK， 也不願意端着這根隨時可能給自己來個致盲的國產烧火棍。面對這種壓力， DRDO 痛定思痛，提出了一個很經典的解決方法：既然大家都不喜歡英薩斯，那我們就不強迫士兵用英薩斯了。印度士兵听完高呼万岁，但緊接着 DRDO 又說，我們準備把英薩斯改名，從此它叫神劍。神劍突擊步槍計劃，大家光聽這名字估計就覺得很高大上，這可是傳說中亞瑟王的配件，寓意着无往不利。但當我們剝開它的外殼，就會發現裡面裝的依然是那坨不可描述的廢鐵。首先是那個開盲盒一樣的3發點石功能，由於修不明白，他們乾脆就把這個機構給閹割了，改回了簡單粗暴的全自動。這就好比你的手機系統老死機，廠家給你的升級方案是卸載所有 APP。其次，為了體現所謂的戰術性，他們把原來的木頭槍托換成了黑色的劣質塑料件，再把瓦斯調節系統稍微修剪了一下，塗上一層看着挺唬人的黑漆。於是全印度最先進的神劍就這麼完成了。當這一批神劍送到印度陸軍手裡進行實彈測試時，陸軍比巴基斯坦人還傻眼，因為核心的問題，冶金強度不夠，機匣漏氣，零件寿命短，一個問題都沒解決。這把槍依然在噴油，依然在低溫下散架，甚至在一次打靶中，一名准將親自上陣體驗，結果連開5槍，掐了3-4顆，最後一次拉栓還差點把他的虎口震裂。這次印度陸軍終於不再妥協，婉拒了交付合同。但搞怪的是，兵工廠已經開了產線，花了納稅人數10億的經費，槍造出來了，陸軍不要，那該往哪兒塞呢？印度政府這時候動起了歪腦筋，既然正規軍怕瞎眼，那就讓警察去頂包。於是這批帶毒的神槍被一股腦推銷給了各地的民警和負責治安的預備役部隊。結果顯而易見，在叢林裡遭遇游擊隊時，裝備精良的警察竟然被端着老婆 AK 的对手打得滿地找牙。那麼在燒掉了幾百億預算，犧牲了無數士兵的勢力之後，印度政府最後到底認命了嗎？答案是沒有，反倒是印度國防部認了。他們正式下達了一道讓全軍歡呼雀躍的命令，全面停止生產英薩斯，全軍換裝。那一刻，估計全印度的步兵都在背地裡燒香還願，慶祝自己終於不用在一邊打仗一邊流淚了。既然自己造不出來，印度只好開啟簡單粗暴的全球爆買模式。在2019年2月，直接向美國 SIG、SAUER 公司採購了超過7萬把 SIG-716 步槍。大家注意，SIG-716 發射的是 7.62 乘51公里的北約大口徑全威力彈，這就像是一個被電瓶車坑壞了的報復性的買了一輛8缸的大排量越野車。隨後，印度又在同年與俄羅斯簽訂了巨額合約，在印度本土建立合資兵工廠，全面授權生產 AK-203。一通報復性消費，也讓印度成為了國際軍火市場的軍購大戶。
現在的英薩斯大部分已經躺在了警察局的倉庫裡發霉生锈，它成了一個尷尬的歷史墓碑，仿佛是在提醒所有人永遠不要假裝強大，因為當第一枚滾燙的槍油噴在士兵眼裡時，所有的牛皮都会在瞬間炸裂。好了，本期關於英薩斯突擊步槍的故事到這裡就結束了。大家認為面對這種慘痛的教訓，印度下一次能造出好槍嗎？歡迎在評論區留言討論，咱們下期視頻再見。